关节弹响的声音是怎么来的呢？真的是骨头碰撞的声音吗？我们还真通过核磁共振看到了关节弹响时发生了什么。我们发现，当关节出现响声时，骨头并没有发生碰撞，真正产生声音的部位是关节囊。这个结构充满了用于润滑关节运动的液体，在这些液体中存在一些微小的气泡。当你拉伸关节时，会在关节囊中形成一个负压区，这些小气泡就会迅速聚集成一个大气泡，发出响声。而且有意思的是，这个声音并不是大气泡破裂时发出的声音，而是在它产生时发出的声音。但当气泡破裂后，大概20分钟后才能再一次的发出声音。关节中气泡发出的声音属于生理性弹响，对我们身体没有什么大的影响。但是如果是病理性的弹响呢，那么就要十分注意了。最简单区分生理性还是病理性弹响，就是疼还是不疼。那关注我们，下次再带你了解一些不一样的健康知识。